大鱼吃小鱼，小鱼吃虾米。我们继续搂它。这个鱼太好钓了。今天我就用虾米钓大鱼。又中了，又中了！千万别眨眼，今天让我们一起见证大鱼吃小鱼，小鱼吃虾米的精彩一幕。这个鱼拿来练练手瘾，超级棒的，超级有力的。现在放线。又来了，来了！分分钟，哇！海龍馬交，有條馬交喺度追。馬交嚟啊！看到有一条马鲛没有？下面有一条马就把它咬了，它在追。有一条马鲛，我让它咬，因为这条被马鲛咬了一口，看到没有？哇！这个马鲛看到没有？追起来咬了，我在逗它。哇！太猛烈了，2条，有一群马鲛在下面。那我那条鱼被咬了一截，哇，又抢了一口，哇，太疯狂了哦！还有没有？哇，你睇呢啲馬鲛一群啊喂！喂，防咬啊佢哋！呢一條馬鲛哇，好鬼傷途，一直圍住呢條，2條、3條，一群馬鲛，哇，又一球，哇，真係贏！喂，過嚟睇啊，17，哇，好多，睇下搶你睇，哦，屌係你一群馬鲛，鐵板，我過嚟鐵板嚟，抽佢，你睇，哇，一群馬鲛在搶我的這個饵，你看，哇，捋過去，就捋過來。太疯狂了，哦，一群，看没有？你看，我这个饵被咬了一截了，咬成一截了，看到没有？被咬成一半了。抖音。